9.9块到手1斤的黄庄风味酥皮月饼，2个口味，一个咸蛋黄味，然后还有一个红豆沙口味的。哇，这个馅儿料真的馅儿料满满，全是馅儿。这个是咸蛋黄，这个是豆沙的。这到手一包是5个，一个100克。它是海藻糖代替了白砂糖。哇，咸蛋黄味的这个绝了。皮薄馅多，特别推荐这个咸蛋黄的，它里面添加了大于等于25%的咸蛋黄，吃起来是咸香口的，一点也不腻。